请坐。各位同志，各位同心，大家安安，大家好。你这个拍手，我唔知什么意思呢？来，我先问，我大概上课拢最爱问一挂问题啦，吼。但是目睭爱起起啦，因为吼台湾人足害，台湾拢爱看边啊吼，牙手伊只要牙啦。咱先讲好啊，我来问你问题吼。对还是唔对的时阵吼，你拢一定爱行，安尼好唔好？啊，若唔知嘛，我用药的嘛吼。啊，目睭起起。你是台湾人的，请你举手。好，啊，你唔是台湾人的，有啊，举手。你唔是台湾人的，你不是台湾人的，有没有？没有吼。哎，目睭起，白起，白金，来，我问你，你讲你台湾人，啊，你要哪证明你是台湾人？啊！你前主席有中华民国国民身份证，请你举手。中华民国国民身份证，请你举手。好来，迄、那个身份证哦，迄张图哈出来，来你也看哈、哦。中华民国叫做台湾吗？你是拢你拢捌字对不对？捌字的举手，捌字的，捌拢捌字嘛吼、哦。啊！你看中华民国敢有写台湾？有无？啊，这张身份证是你的证明呢，证明拢你是中华民国的人呢，对不对？啊，中华民国简称中国，你中国人啊？啊，你也台湾人？你不是台湾人呢，你是中国人呢？啊，你讲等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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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这张无准算。啊，你有护照举手？有护照的？然后拢哦，全部拢有啦。来，护照我看一下。啊，护照顶面写啥？中华民国呢？中国呢？你提护照是中国人，你提身份证嘛是跟你讲你中国人，啊，你也讲你是台湾人，你不相信对吧？来，啊不，你看你的钞票，你的钞票顶管啥啥？钞票顶管啥啥？中华民国呢？我跟你讲，中华人民共和国简称中华民国，啊，中华民国的简称叫做中国。让伊中华人民共和国来这里有共啊，因为我们中华人民共和国，我们的简称叫做中华民国，因为要接中华民国的建款呢。啊，中华民国简称中国。啊，所以你跟他讲你是台湾人，啊，你确实是中华民国，你乃台湾。因为旧金山和平条第二次世界大战以后的旧金山和平条，并无将台湾交中华民国，所以。中华民国无资格讲台湾是伊的，所以这就是现主席咱住伫台湾人的矛盾的地方啦。啊，有个人骄傲，中华民国就是台湾，其实台湾迄两字你拢看有啊。中华民国的简称那有叫做台湾，迄是迄骄傲的。中华民国的简称上界高傲，就是和你讲做中国尔啦。那会当讲台湾，袂使嘛？然后你已经，你现主席你的证明，证明伫什么所在上界清楚呢？你去美国，卡实讲你有一届你去美国，你摕中华民国护照，伫海关的时阵，伊讲你从什么地方来？我从台湾来，请问你是什么人？啊，你讲台湾人，也跟你避免，因为你的护照顶关是中华民国护照，你是尤其上界严重是 Republic of China， 迄护照顶关迄个 China 会当解释做台湾吗？未使呢，绝对未使，未通呢。所以有真侪人，尤其最近你讲中华民国护照免签证，其实不是免签呢。去到美国海关都给他刁呢 Republic of China， China 大家都知道叫做中国嘛，所以你要说你是台湾人啊，未通啦。但是各位，你现在可以在全世界说你是台湾人，因为你有我们台湾民政府的台湾政府的身份证，这张才是啦，这张才是
正港台湾人的身份证呢？咱这张已经有几个人？有12,000个人申请过啊。这张伫4月20日，咱有派17个人去美国开会时阵，摕这张的身份证，因17人回来，有伫影片讲啊足清楚，去国会会通，去国务院会通，摕这张坐飞机会通，唔免摕什么护照，唔免干摕这张就可以啊。所以可见这张啊，这是有效的证件呢。在咱国内，在台湾这个内底，你摕这张，你若65岁以上摕这张去拍半票会通，摕这张去邮局会通。真济单位，若毋是中华民国内底的物件，拢会通啊。所以可能有真济人感觉讲奇怪呢，啊，即马天地咧变啊呢，毋是天地咧变啊。我若甲你讲，中华民国要结束啊！我讲一摆，中华民国要结束啊！你连讲，他有迄个代志，因为你讲眼见为凭，你讲目睭看过，看到的才有准绳，是不是？眼见为凭，那对的，请你举手。眼见为凭，啊，两三个，眼睛没有看到，拢无准绳。啊！眼睛看到才有尊称吗？来，我问你，你捌看过魔术无？捌看过魔术的，你举手。魔术啦，有无？啊！那魔术，一个人好好伫遐，可别讲我伫遮好好，啊！伊将一个布夹盖咧，啊，揪开，啊，我无去。你讲迄是真诶假的？你感觉迄是真诶假的？啊！你那啊，你眼见为凭啊！啊！你看着无去啊？各位，中华民国伫台湾。就是你给你演魔术给你看了。啊，中华民国是安怎会当伫台湾？哦，我知影。中华民国会当伫台湾的原因真多啦。但是咱的老爸老母，咱的阿公阿嬷，咱拢知影是日本时代。我相信咱在座有啦，有几个他们较白，可能有经过日本时代啦。日本时代的时候，咱是什么人？日本人对不对？敢有这敢有怀疑？有无？没有怀疑吗？对，没有怀疑。是安那？迄当阵你的户口成本内底写昭和啦，差不多是昭和迄底啊啦。小我几年生，啊，甲你写甲足清楚的对唔？迄是表示讲你是日本人，但是是安怎？雄雄变作中华民国的人？当时给你改变，因为人权公约第一条讲啥，所有的人每一个人都应该有一个国籍。第二点就是讲，所有的国家拢未使无代无志将你的国籍给你取消。啊，咱啊，准日本时代是日本的台湾人是日本人的时阵，是安那变作中华民国的人，所以中华民国这中国人来台湾的时阵，伊就安那。伊在想办法，甲你骗，甲你教育。啊，那但是伊要甲你骗的时阵，要甲你教育，啊，那甲你教育，伊会开始甲你教育啥？因为第二次世界大战，1945年8月15日，日本天皇宣布投降。安尼，中国人入来的时阵，甲你讲，哦，咱见你啊，咱台湾人见你啊。我问你咧。第二次世界大战，什么人轰炸台湾？啊，有足多人讲日本的，啊，有日本人举手，有无？无啊！我跟你讲，迄是你已经知影，但是要足多人，你唔相信吼？你去坐后摆，你有机会伫外口坐着计程车，你甲问讲哦，二次世界大战谁轰炸台湾？你若拄着两个，我上上少有一个跟你讲，日本轰炸台湾。你干嘛爱笑呢？但是你俩国家问嘞，为什么日本轰炸台湾？因为8年抗战，有无？有呢。今日郝柏村伫《联合报》，伊讲伊一本册要出来，伊写一篇文章啊。伊讲今日的台湾人，尤其是受到日本的皇民化的教育的关系，
无要承认八年抗战，认为讲台湾唔是中国的，咱就来研究讲台湾到底甲中国有啥物关系啊无？我要问一句话：台湾是毋是住伫台湾人的台湾？再问一摆：台湾是毋是？国宾饭店是住伫国宾饭店的人诶，对个举手。无呢，无人举手呢。啊，头拄伊问迄句话，我搁问一摆。台湾是住伫台湾的人诶，台湾，对个举手。要搁你举，足厉害呢，恁啊！头拄啊，迄句话你著知影袂晓举，啊，即摆你搁举。国宾饭店是住伫国宾饭店的人，你拢听，你讲嗯，无可能啊，是安怎？我若甲你讲，啊，你国宾饭店的所有权证摕倒来我看，对不对？啊，是安怎？台湾是住伫台湾的人的台湾，你所有权证伫倒？所有权证伫倒？有对一个人有台湾的所有权证，你无台湾的所有权证，你袂当讲台湾是住伫台湾的人的台湾，啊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日本的你有所有权证？地址上下。你哪边啊？哦，啊你日本人，啊迄张所有权足大滴咩？我甲你讲，唔对啦，是安那唔对？台湾这块土地唔是台湾人的，啊到底啥个？咱该编历史，这就是恁今日来遮上课的原因啦。历史你该想看台湾这块土地到底啥物人的，就是啥物人有权利来决定台湾这块土地？什么人有权利？清朝的时阵，的皇帝，因为甲戊战争、甲午战争，1894年甲午战争一结束去，日本天皇甲大清帝国的皇帝，两个讲安尼来签一个契约，1895年4月17号，这个契约叫做《马关条约》。马关条约内底第二条讲啥？伊讲。大清的大皇帝将台湾天皇永远割让给日本天皇，有权利啊！台湾这块土地有权利割给人，迄个人才是台湾的主权的人啦、啊，有所有权的，唔叫主权。你想看咩？你的桌顶，你的怪手，迄、那个手表啦。你的手表是你，是不是你的？是不是？你若要将你家己的手表送给人，会使哩无？会使哩无？当然会使哩啊！啊，你的隔壁嘛挂手表呢？啊，你把隔壁手表给摆落来，这里送给你，安尼会使无？会使无？可见我要讲这个重点是多，是你的物件，你才有权利来送给人；唔是你的物件，你就无权利送给人。大清的大皇帝。伊敢将台湾来割让予日本的天皇，表示这块土地，这无这块土地是伊控制的、伊所有的。但是问题是遮啦，迄当阵清朝对台湾伊哪有权利？迄当阵清朝甲中国的关系是安那？迄张地图你啊，可以出来看卖啊。迄个时阵的台湾，安尼呢？你看，喂。台湾的地图敢那形成啥物？一只蝉对不对？蝉呐、啊！大清的皇帝将这块蝉啊、牛啊挂给日本天皇，因为国际法内底有规定啦、啊，殖民地、拓殖地才可以被割让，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不可以被割让。大清的大皇帝，迄当阵挂两个所在，和日本天皇。第一挂台湾平哦，第二伊挂啥？辽东半岛和日本天皇。但是当伊将辽东半岛挂和日本天皇的时阵啊，三个国家出来反对，德国、意大利、甲苏联。伊家讲，稍等嘞，
什么叫辽东半岛？辽东半岛就是清朝伊个发源地啦。伊其实伊叫做啥？奉天，奉天啊，奉天啊。伊讲伊这个奉天是你中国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，伫国际法内底不可以割让。所以要求三国甲日本天皇讲，你爱行人。所以在日本的教科书来讲。教科书内底伊讲啥？迄叫做三国干涉，对三个国家出来干涉。伊国际法照国际法，啊，日本天皇有服从无？有。十天以后，伊阁甲清朝皇帝签一个叫做《辽南条约》，将辽东半岛献给中国，因为迄边让割让。但台湾甲澎湖是永远割让给日本天皇，会记哩？割让给日本天皇以后。台湾偏哦，这块土地殖民地仍然是殖民地，所以日本天皇摕到这块殖民地的时阵，天皇一定爱派人来管嘛。日本天皇伊有四大，伊有五个所在啦，本州、九州、四国，加这个叫做北海道四国，啊，搁一个琉球。所以日本天皇有这五地土地，台湾伊摕到以后，伊爱派人去甲管，因为这五地土地有首相伫管。但是这个台湾这个土地，伫战争法内底规定，伊都爱派啥？爱派总督。总督是直接皇帝任命伊去的。所以台湾这个土地为开始，甲最后的二次世界大战结束的时阵，拢总有经过几任的总督。十九任内底，第一任甲十八任，拢是由日本天皇直接任命。但是十九任的总督不是，是由日本的首相任命。你会感觉真奇怪无？会无？啊，未奇怪你举手，啊，会奇怪举手，啊，对啊，很奇怪嘛吼。这原因伫遮啦。过去咱讲台湾。是日本天皇、日本的殖民地，第十九任的时阵啊，这块土地已经不是殖民地啊。是安怎？原来1945年的4月7日，日本天皇昭和天皇在台湾这块土地实施那个明治宪法，让咱台湾人有参政权加参战权，就是参加战争的权利，加参加政治的权利。在国际法里面，万国公法规定很清楚，这个宪法实施了，台湾这个土地的性质就改变了，本来是殖民地，现在变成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，同时台湾人民变成日本天皇的臣民、臣民哦，日本皇帝是臣民哦，在那个时候，日本这个国家的人民，我那是日本天皇的臣民。1945年8月15日，日本天皇宣布投降。9月7日，签一个投降书。投降书的时阵，你也看什么人代表日本天皇？日本政府去签，叫做丛光葵。你也看投降书，来，你也看从那个投降书，这个投降书啊，什么人代表日本天皇去签？崇光葵，什么人代表日本政府一签？崇光葵，上盖监管立法啊！崇光葵，来，咱读册吼，唔通咧目睭安尼个看过就算咧，你自己自己爱个看咧。崇光葵是代表什么人？伫迄个下卡，迄个 title 写个真清楚 ，behalf of the emperor。And Emperor of Japan， 日本天皇。过来 ，and 和 the Japanese government。所以崇光葵代表两个，代表日本天皇加啥？日本政府。所以日本政府跟日本天皇有共款无？无共款。各位，因为战争来。要讲日本啊，日本应该分作三部分：日本天皇、
日本政府、日本人民啊。但是战争的代志甲人民无关的，人民敢若当受害尔。所以以中国来讲，日本就是这三大部分。所以马关条约、台湾偏哦是挂你我什么人？和尚，日本天皇，不是日本啊。咱台的课本哦，拢学袂写啦。咱台的课本写啥？马关条约，大清将台湾澎湖割让给日本。错。日本是代表日本政府啊，日本政府跟日本天皇是不一样呢。个人呐、啊，挂好日本天皇个人呐、啊。所以这个就是台湾的地位一直拍袂开的原因啦、啊。你课本都学袂写啊，你嘛学袂读。即摆一个研究写出来，无同款呢。所以《旧金山和平条约》，《旧金山和平条约》内底第一条的美，伊是讲日本天皇从此以后，将国家的代志交予由人民所组成的政府。第二条，你也看，第二条，即句啊，我甲你讲，咱来台湾人看落可怜咯。旧金山和平条约，到2004年、2003年的时候呐，才有中文的翻译吧，翻译版。以前拢是用原文呐，甚至所有的大学拢无予你迄、那个法律系啊，拢无予你读《旧金山和平条约》。伊无爱予你台湾人知影，但是他袂讲啊，你伫台湾读着啊，你嘛读无啦。哎、欸，你毋通看这英文呢？英文看起来你慢哦，你不一定慢呢。旧金山和平条约第二条，你啊看这安那讲 ，Japan renounces 放弃 all right title and claim to Formosa， Formosa 的福尔摩沙的烂呐。Japan 日本政府放弃 all right， 不太过英语的举手。你呀呀，怎么弄不爱举手啊你啊？侬买家手安尼，你都冇读过英语，捌无？哎，卖骗我，捌读过家手。我你啊，你啊，弄张家手啊嘛，来 ，A L L 后边爱加啥？复数嘛，对不对 ？A L 就全部嘛，后边要加 S 掉，啊，叫加无？有无？有没有？是不是写错了？写错了吗？写错了吗？没有写错呢。这句话是啥物意思？你先别说其他啦，可见日本放弃的东西一定有部分啦，无放弃啊，对不对？但是你看这条另外呢，我要叫你看一条东西，对，1947年2月10号意大利条约，意大利就是在巴黎签的意大利条约，23条来发出来，这条你看，意大利冇参加第二次世界大战战争呢，有啊。一条，你也看23条，写啥？看好啊，看好啊！我告诉你，念书、读册秘诀在这里啦。意大利 renounces 放弃 all right and title to， 过来就是 to 什么人 ？to 索马利亚。你看看，这个意大利放弃几项物件？两项物件对吧 ？right 跟 title 有啊？他突然日本政府放弃几项？三项，就过等下头拄啊，迄个第二条诶，就这样和平条诶。好来 ，All right， title and claim 有无？足奇怪呢。啊，边边建书啊，有诶放弃两项，啊，有诶人放弃三项，啊，毋知有四项诶无？是安怎放弃两项？因为秘诀伫遮啦。放弃两项诶物件 ，right 权利甲 title 名义。这个 claim 这个物件就是啥？就是领土啊。因为索马利亚是意大利的殖民地，所以意大利没有拥有索马利亚的这个 claim 的主张呢、啊。伊无迄个权利来甲放弃，因为伊本来就无嘛。但是台湾来讲，伊是放弃权利、名义。加迄个主张 claim， 因为台湾伫1945年4月7日已经唔是殖民地，是变作日本皇帝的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啦。
所以才有这个 claim 呢。所以你为这看，你就知影，原来在1945年4月7日，日本天皇迄个宣布宪法在台湾实施，迄个效果看偌大多。咱来断定，当时日本帝国一挂国际法嘞，为着日本天皇啊，将台湾这个土地给保留起来，不爱讲因为建书要挂予别人。当然，占领也袂当移转主权。过来呐，讲到这，搁一个足复杂的问题——开罗宣言。什么是开罗宣言？开罗宣言是1943年的11月2日到2日所签的。11月2日到12日，1943年的时阵，日本天皇1945年4月才宣布宪法在台湾实施。迄当阵，宪法还未实施的以前，台湾这个土地是什么？是殖民地。殖民地真有可能建树的时阵爱割让，但是变作殖民地、变作领土的时阵，他就不用割让了。原因在这呢。所以开罗宣言的时阵，还阁是殖民地。但是1945年4月7日已经变作不是殖民地啊，所以台湾这个土地的旧金山和平条约挂未出去，未使挂，因为照万国公法，旧金山和平条约无将台湾甲挂出去。伫当时旧金山和平条约第一条甲27条内底，对日本天皇无处分，表示啥？日本天皇有诶物件照常保持。迄个时阵，日本天皇有台湾这个土地，当然照常保持。所以，这块土地要阁是啥物人诶？日本天皇诶。按照日本天皇诶，台湾一刚刚诶话讲，台湾要独立，所以美国随甲你吐槽，甲你讲独立代表战争。啊，即卖台湾这块土地要阁是美国占领23条，美国是台湾这块土地主要占领权国。啊，台湾诶地位有复杂无？非常複雜。這邊奧巴馬跟習近平見面說8點前久，這是破歷史的啦，將來不要說兩個人好到那種型啦。在農場說話8點前久，日本差到要死，他剛才我們副主席徐哥有跟大家說，日本怕到要害，他們兩個不能去簽什麼東西，不用煩惱，有签什么物件，无签什么物件，干那看因见面以后，两个人互相发表的文章，你就知影。习近平等于因为6月7日到7日嘛，6月10日伫《广州日报》诶，《解放军》的日报内底有写一张头版，一下中国发展不牺牲任何个人的生命，头条呢？这是代表什么意思？我去跟奥巴马见面回来，他说中国要发展，但是不能牺牲个人的一个任何一个人的生命。这是什么意思？不战争了啦，啊，如果不战争，台湾就不战争了。因为习近平已经知道台湾这个土地在战争法里面已经不是中国的了，所以变成说习近平他已经了解台湾的地位，而且在2007年开始，习近平在以南京军区的司令员做召集人，召集了84个国际法的博士，用武汉大学做基础去研究战争法。研究的结论，那本书我也有拿到，我从头到边尾里面所写的几乎和我说的都一模一样，但是独独台湾这篇没印出来。但是台湾这篇没印出来，我绝对相信这篇的文章一定是拿给中共中央政治局去做参考，也会跟他说得很清楚。我在事后看到很多中国的国际法的博士，他们写的文章，他说于情于理于法，台湾不是中国的一部分。也安尼免欢喜者哦，所以习近平伊已经奥巴马有甲伊讲啊，你中国若要发展，
一定要按照国际法，你不能一天到晚用历史啦，因为历史的因素，这有故事的啦。2010年的10月30日，希拉蕊在南海问这个温家宝，他说哦，你怎么一天到晚常常说台湾是你中国的，你是根据什么东西？温家宝他说，我是根据历史事实。啊，这个希拉蕊全部不爱插他，但希拉蕊刷去，他改讲一句话，因为南海、太平洋这些所在的这些土地，若要解决，一定要按照国际法。你看差偌济，所以最近这三年来，迄当阵还阁胡锦涛的时阵，这三年来，中国对外的发表从来不再提起说，台湾是中国神圣不可分割的一部分，因为已经知影，啊，伊知影以后，伊即摆话讲啥？台湾是中国的核心利益，叫做 core interest， 变成核心利益啊。今年一月份，温家宝要落台的时阵，无同款哦。温家宝本来对台湾称呼拢叫做“亲爱的台湾同胞们”，有无？但是即摆改啊，改啥？亲爱的台湾人民，欸，你们看同胞跟人民呢？同胞是啥？港政的啦，兄弟啊啦。啊，那人民是啥？无共国的啦。中国已经讲台湾跟伊无共国啊。所以现主席，唔是干安尼尔。5月23日，余正生，欸，恁看报纸吼，迄报纸是爱连续看的呢。你拢伫看报纸，今日看看，嗯啊，无啥个淡掉。不是安尼呢，袂当安尼呢。我讲一个上简单的，5月23日，余正生讲一句话，咱台湾的报纸拢头条写啥？伊讲，只要中华民国的民进党，你不要主张法理台独，那我共产党愿意坐下来跟你谈判。来，我问你咧，余正生什么人？你知吼？中共中央政治局内底的常委。国家政协主席，国加上上海的这个书记，在中国来讲算有够大诶呢。余正生伊讲诶，我问你，中华民国民进党什么时阵讲法理？你有听到伊讲法理无？有无？从来没有呢。我讲这句话你讲谁听？讲吼台湾民政府的人听啦，叫咱卖讲法理啦，卖讲法理台湾啦。啊！若讲卖讲法律台湾，才要甲咱讲。我甲你讲，无咱无去照开伊讲，要甲咱讲。伊做伊卖甲咱讲，咱甲美国讲就好啊。中国伊讲啥？你免插伊啊！台湾最后这条路就是法律，才我都行会出来。啊！若无法律，就逃去啊啦。因为一讲讲要甲你用历史，啊！你看台湾人看哪小屁见就好。即马中国第二日摆，你看到会惊无？会无？免惊啦！我想讲免惊。喂，我问你，你会知？你会记以前日本哦？吼，迄阵足有钱的时候，日本走去海外，所有饭店拢买袂掉有无？啊，甚至迄个美国的本土内底的，迄个世界贸易帝国大厦，敢买去有无？啊，迄个 Panasonic， 迄个也做先锋，将迄个好莱坞敢买去有无？我请问，20-30年以后，即摆遐物件拢啥个？拢美国的。是啊，迄当阵我会记得我伫夏威夷，我捌问美国人，我讲日本人安尼四个字该卖掉，啊，你会紧张无？因伫笑，因我们不紧张。我为什么？因为Roger， 你敢捌看到日本人将我的饭店刷去东京？捌无？唔捌嘛，对不对？今日我要问你一个代志，中国人一摆、第二摆。提因足侪钱来买遮个物件，你捌看到讲对一个建筑物去哦，中国人全甲提去东诶，提去北京无？捌无？安尼后摆咱咧咩啦？足简单诶啦，袂当硬没收，足简单诶，咩啦？中国人毋是老李，你听我讲，中国人以前安那对你台湾人，你后摆台湾人安那对嘛？啊，以前安那对咱台湾人，伊讲来。欢迎台胞啊，台胞啦，来我中国投资，
但是你台湾人，所以你袂当做头家，你爱用中国人做人头，有无？咱这台湾人哦，戆戆戆啊，迄人头一日甲用咧较济啊，啊，迄个企业拢总变伊呢，因足够想空想胖啦。你若介合作甲买啊，一定拢因兜个啦。咱哦，咱是台湾人，咱阿爸嘛要甲宣布，台湾民进有执政，我著马上甲宣布，两礼拜内底。胡志林拢爱变作本土台湾人，阿无没收，爱使无？爱就解决了嘛。你台湾人无头路，无要紧，等你做董事长啊。足侪董事长互你做个啦。我是讲实在呢，我袂咧讲笑呢。你以前中国人，你对我台湾人安尼嘛，所以我即马台湾人，我对你中国人同款的做法嘛。所以安尼后摆来做，因拢袂当干啊。啊！你看台湾人看偌济去中国受害，拢是安尼嘛？国讲到等下，他都话遐问题。今日美国对咱台湾，这余正生的五月二三讲对不对？哎，足趣味五月二六，李克强即卖总理去西藏访问。伫西藏访问的时阵，伊讲一句话，讲出来笑亏。用台湾啊，台湾啊，美国用。该遵照波茨坦宣言、甲开罗宣言，将台湾还予中国。哎，过去中华人民共和国遐人拢讲啥？台湾的问题是国共内战所引起的，你会记得无？会记得无？会嘛吼？啊，那即马无共款啦，即马换啥？波茨坦宣言、甲开罗宣言。来，咱来看波茨坦宣言写啥？波茨坦宣言伊讲，开罗宣言诶第八条，伊讲哦要执行开罗宣言的结论。啊，开罗宣言内底讲啥？开罗宣言伊讲，因为1943年11月12日甲二八签这个开罗宣言的时阵，英国罗斯福啊不英国的这个叫做丘吉尔，甲美国的罗斯福，甲中国的。蒋介石三个人讲好，那战争结束，台湾这块土地愿意交予你中华民国，有规定啊？有，但是蒋介石有共答应一个代志，就是战争以后，中国未去侵略其他的国家，用这做条件，安尼台湾要交予中华民国。落尾啊，1949年的10月7日。中国共产党伫南京，也伫北京政变成功，将蒋介石甲踢出去，宣布改名叫做中华人民共和国。啊，即卖中华民国叫踢出来，伊伫1949年的12月7日宣布招来，突然招来伫台北，伊叫做 Chinese Taipei。各位，离开家己的土地去外口设政府的。那叫做流亡政府，因为台湾这块土地不是他的嘛。1949年，这块台湾这块土地并不是他中华民国的。1951年9月7日，旧金山和平条内底嘛无讲台湾要交中华民国嘛，没有啊。啊，所以1945年的这个叫做9月7日签迄个投降书，迄个时阵，当时一般命令有甲蒋介石讲，你。代表民军去台湾接受日本的投降，当时也要去越南接受日本的投降，两个所在都要去接受啊，投降。所以马关诶，这个叫做开罗宣言。是安怎开罗宣言，罗贝尔对台湾来讲，对台湾来讲无效，原因伫倒？因为中国违反承诺。伊违反什么承诺？会记哩？蒋介石12月11日的时阵讲讲。伊讲讲，伊若将台湾要还我中国不会去侵略其他的国家。啊，有去侵略其他的国家有无？中国有去侵略无？你袂记啊？你袂记啊？韩战啦、啊！韩战的时阵，1950年的6月25日爆发，毛泽东以中国的志愿军拍入去朝鲜。所以美国的总统在1950年的12月
向联合国提出讲中国侵略朝鲜，要求表决。联合国表决通过，安尼是不是已经造成一个事实？就是讲中国已经侵略朝鲜，联合国同意啊，安尼表示开罗宣言修改就会承诺罢工，这种是秘密档案我看到的。所以，迄当初美国就决定讲，我台湾不交给中华民国。所以，什么人救到咱台湾？什么人？毛泽东啊！毛泽东若无去侵略朝鲜啊，咱真歹讲呢。会去叫迄个开罗宣言去行伊呢？啊，因为毛泽东破坏，因为奇怪，因为讲哦，中国人就讲，蒋介石答应的毛泽东，每当代表蒋介石啊。啊！你中华民国是不是继承中国？是不是？在法律上是不是继承？是啊。啊！你继承中国，所以一切都要承受啊。啊！你去侵略朝鲜，所以你就违反当时你中国讲无要侵略他国。啊！你当阵周恩来派伍修权带九个代表团去联合国，嘛是同款的时阵控告美国侵略台湾。当时国家就讲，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。好啊，联合国来，美国侵略台湾，啊，台湾是中国一部分，啊，无，你中国提出证据来，中国到今日为止提不出证据讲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，从头到尾，台湾都不是中国的一部分嘛。所以到即摆为止，中华人民共和国每一边面甲人建交的时阵，都甲遐小国家讲：你爱同意讲哦，我台湾是我中国的部分一部分。当小国家他会同意啦，反正台湾啊不是我的，我插插你。但是加拿大真巧，加拿大甲伊讲哲理，伊讲哦，第一点，台湾唔是我加拿大的，所以台湾是唔是属于中国的，我唔知影。意思讲无可能啦。大的国家、强的国家，无人承认过。所以，咱今日旧金山和平条约到今日，真正要决定台湾的地位的，是旧金山和平条约。所以，你甲看哈，李克强5月27日，伫西德宣布讲，台湾的问题是要按照波茨坦宣言甲开罗宣言。但是我今天已经给他答复了，我想以后看开罗宣言和波茨坦宣言已经将台湾的地位、台湾的归属想得非常清楚。所以你再想看看，中国很主席一直对台湾这么好，原因在哪？美国，我相信习近平有跟美国拜托，你也给我机会，让我对台湾人较好咧，无定台湾人一挂戆腿的，也不讲要来跟我统一。但是伊敢真正有对咱真好吗？有吗？就是真正对咱真好，咱这个土地嘛无可能去跟伊统一。安怎讲？伫战争法内底，这个土地上的日本天皇的，唔通讲日本，爱讲日本天皇的，因为日本就是日本政府，日本政府跟日本天皇是不一样。这个土地是日本天皇的，伊呐，我跟你讲，习近平捌去甲日本天皇要甲买台湾呢，2009年，12月，透过美国安排去觐见日本天皇，伊甲日本天皇讲一句话，伊甲日本天皇讲，我即马中国小可有钱啊，我干脆我甲你买台湾。日本天皇按个回答，我日本皇族。皇家从来不卖东西，所以碰了一鼻子灰，倒转来。但是习近平伊呢也要要甲日本天皇买，因为因老早就知影讲台湾这些土地是日本天皇的，所以伊才会想讲要甲用。你就不要怕嘛，我甲你讲，那真正中国来怕台湾，假设啦，怕台湾，佮占台湾啦，派军入来。台湾会变成中国的吗？不会。战前我有讲一句话：占领不得移转主权。所以不可能。刚才袂像啥？以色列去加沙走廊，共占38年，然后
联合国甲讲离开，是安奈离开？加沙走廊，我问你咧，蒙特维多公约来只讲，符合四项物件，对当称为国家。四项物件啥？第一，你有人民，加沙走廊有人民无？有无？有，啊有政府无？有以色列政府，啊有土地无？有土地，加沙走廊土地。啊有外交无？有以色列有甲人建交。安尼是毋是加沙走廊已经变作一个国家 ？No， 因为这个土地毋是属以色列的。相反的，咱来看台湾，有的人讲台湾已经独立吧？根据蒙特维多来甲看，敢有独立？第一，台湾人民，这人民是属台湾吗？属台湾吗？不是呢，法律上来讲要罚你啦。这些人拢是属日本天皇的臣民呢，你那是属台湾，你不是台湾呢？啊，这个土地敢有属你台湾呢？无呢，属什么人？日本天皇的呀。啊，这个政府敢是咱台湾人的政府？嘛不是呢，这是流亡的中华民国的政府呢。啊，外交官更加免讲。所以台湾这个土地绝对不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。民进党的党章第一条跟您讲啥？台湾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，名叫做中华民国，你笑啊！所以现在是民进党的高层走去中国访问，你都在甲怪，你个阿妈，我讲伊笑你空的讲的，因为我跟你讲，民进党伊跟你讲，我已经跟您讲过啊。我跟你讲，咱叫做中华民国啊，所以即摆用国民党，伊不爱中华民国，一直去甲烫掉。啊，你民进党直直骂，直直骂，直直骂，骂条条，骂到两尾无去啊呢。即摆含国民党都不爱治啊，啊，你民进党管你骂骂中华民国，我跟你讲，有一天中华民国会无去。民进党骂无啊，讲安尼安康康，啥来康康？你也看嘛，中华民国被取消去啊嘛。头拄我讲四大基金无去。大家都看三军司令部没去了，三军司令部没有什么意思，没军队了，宪兵没去了，啊，有的说奇怪，高雄的车头要看到宪兵，那预算还没用完，要到年底了，部队21班剩12班，那是叫做自卫队，海巡，啊，所有的陆海空三军的 logo 标志啦，都拿掉去了，拢无去呢，迄战车予大家看一下，战车的 logo 你拢无去呢。上盖好笑的，是咱的记得舰，中华民国的记得舰，这拢无去呢。袂出迄个拍档古下，记得舰你知影无？记得舰伫625期的《一周刊》，你有看啊？奇怪呢。你目睭无看唔到呢？迄只啥物旗？迄啥？美国国旗是毋对？啊是安那？中华民国军舰，美国国旗挂伊上顶冠，还是中华民国挂伫下骹？你知影这张的相片？你捌看过举手？唔捌看过举手？啊！你即摆看到，你有啥物感想？我等下直接甲你讲，中华民国三军拢从美军入去啊啦！一切控制都是美国人在控制了啦，啊，你不要看吗？马上要结束了啊，所以民进党这些戆腿的，骂骂骂中华民国，欸，我看那陈云林来台湾的时阵啊，拿中华民国旗啊去示威的是什么人？民进党呢？啊，中华民国哪管是无爱呢？不要呢？那旗啊直直甲飞掉呢？我讲咱台湾人看戆戆多。啊，台湾人想讲会奇怪呢。啊，以前甲咱讲反共抗日，啊，你即摆煞宣布去甲强匪搁较好。啊，咱戆戆到即款程度呢，咱直接去互伊出卖，搁替伊算计。你有替伊算计有无？有无？咱唔敢讲呢。捌做兵的举手。查某也免举，我紧啊。查甫拢捌拢有做兵嘛。我问你咧，第二世界在第二次世界大战谁轰炸台湾？美国嘛哈，啊，是当初美国是毋是台湾人的敌人，是毋是？对嘛，啊，甲你轰炸，阁毋是敌人啊，为啥？
啊，中华民国跟美国是同盟国，对不对？啊，台湾跟中华民国的关系啥？敌人啊！啊，你来替敌人服兵役？嗯，你替敌人服兵役呢？所以足清楚的，台湾这块土地是美国应该来占领台湾，但是交予中华民国代替美国来占领，这简单啊！所以啊，咱做了足成功的一项，在2006年10月24日告美国，甲告。我要告以前啊，有人讲，嗯，莫讲一般人啦、啊，哪有可能去告美国？伫美国电影院甲告的时阵啊，上台国媒嘛看我无去呢，伊看咱台湾人噗噗的，什么人是什么时阵台湾人讲话，美国要甲你听的？从来没有啦，400年不爱跟你听啦。啊，那台湾人拢乌白讲，拢用感情在讲话。所以我甲告的时候，伊嘛就讲我咧开玩笑呢。所以国务院回答迄个翻译时，头一张先回答啥？对不起，我国家免诉，对国家免去用告啦。翻译改回一张批。你小拜托诶，人唔是你告你美国的政府呢，人是你甲你告告什么物件？人权啊，我用人权甲告。以美国的宪法有讲，美国是人权的国家，啊，你违反人权，人权，我当然爱甲你告啊。所以我用人权啊下手，安尼伊就我多啊。啊，所以张佩慧孙啊，拜托诶，美国国媒爱来爱甲回答。啊，所以我甲美国国媒来回12次，伊一摆我一摆，伊一摆我一摆，安尼6摆6摆多12次。12次以后，电话里判决3点，伊讲本土台湾人无国籍，我咱是无国籍的呢。第2点，本土台湾人无政府，无国籍承认的政府。第3点，本土台湾人生活伫政治的连接，政治的连接，咱可能拢唔知影什么意思啦。什么是政治的连接？就是咱受到中国民党的教育，中国人的教育，把咱骗讲咱是中国人，所以咱去选中华民国总统啊！你台湾人来选中华民国总统，我就看到跟你讲咧，你唔是你是台湾人，你唔是中华民国的人咧。啊，什么是中华民国的人？什么时阵跟你改变？因为1946年1月12日，伊刚宣布一个行政命令，讲为10月24日开始，1945年10月25日开始，所以伊所谓的。光复节啦，其实不是叫光复节，占领节啦。从今开始，所有的台湾人集体变作中华民国国籍。照道理来讲，国籍的物件要有3项条件：第一，要有意愿；第二，要志愿；第三，要自愿；第三，要合法。咱有对一个人，甲中华民国讲。我要变成中华民国国籍，无呢？咱的阿公阿嬷嘛无呢，是强起来，话变就变呢。所以，中华民国的外交部，这个月6月20日，好不容易正式回函跟咱讲，那阵你无要承认是中华民国国籍的人，会当放弃。你今变肥波、坐肥波，你就是不爱中华民国嘛？你就不爱中国人嘛？不爱做中国人嘛？啊！你会甲我问呢？要是哦，我中华民国国籍甲放弃的时阵吼，啊，万变做无国籍，真正无国籍，你免烦恼。咱袂讲真正无国籍，咱这时阵就讲，我要恢复国籍。啊！你恢复什么国籍？大日本国的台湾国籍啊！啊！这大日本国的台湾的国籍。是咱以前有的物件呢，你拢袂记哩呢？啊，所以大日本国的国籍，迄伫咱的网络拢有啊。大日本国的国籍，所以到位，美国要甲咱帮忙，伫华盛顿 D.C. 要办一个酒会甲记者会，迄一天我相信，咱会宣布一个东西。就是你若放弃中华民国国籍的人，会当摕美国军事政府的台湾民政府
的旅行证件，安尼好唔好？所以我特别讲哦，你唔通提早去放弃啊！你唔通提早去放弃啊！因为你不要放弃，你来等我哈、啊，照道理应该我做第一啦，好唔好？我做第一好唔好？你唔通即摆放弃啊！有诶，台湾人足计较呢。哇，这个消息听到吼，我赶紧要放弃。我讲你若放弃哦，后壁你比不要办，你会足忝诶。我甲你讲，你都爱照我诶办法啊。我是一步一步向法律去行啊。你唔通提早哈、啊，我讲一摆，我不管伫对演讲，我拢甲你讲，你唔通即马就去放弃啊，爱等我哈、啊。我嘛知爱较紧诶，卖急啦。咱若摕着旅行证件。因为美国军事政府占领台湾，所以这个旅行证件的效用等于什么？美国护照一样。那本护照，那本旅行证件什么型？你知不知道？来，那个叫做琉球那本，给大家看嘞。什么型的？金黄色，金黄色，黄色的啦。你要看伊在写啥？旅行证明书，有无？琉球列台，后摆写啥？台湾群岛，美国是啥？生产米的国家，是不是？不是啦，哈。那个美国是什么？美国啦，美国军事政府的琉球民政府啦，日本。所以一般来讲，然后帝国的有皇帝，一国家的护照拢是啥？拢是红色的较济。哦，你卖阿急啦，你今日上初级班尔咧，拢大家开始你问，免偌久啦，教会。教会开会以后，啊，你有身份证？你有台湾政府的身份证有啊？啊，好啦，啊，已经签了哈，好啦。啊，有迄张，你就当签啦。啊，所以呢，有人讲，啊，我有土地，我有房地产，即摆放弃干会使咧？上好你妈呢？你就花一步一步来。哦，你若准现主席吼，拢无财产咧，会当教我赶快先来。哈，啊，即先来。即马过来会出真趣味，这是啥物？伊奈要让你放弃，因为美国甲交代，美国讲这阵人，台湾民政府这阵人是照国际法咧行的，你袂当用刑事以上的刑法甲伊处理。所以2006年甲即马2013年，台湾民政府所有的人一个都无受到中华民国的处理，啊，你免怀疑哦。所以你讲哦，去上课安怎安怎，卖假卖假，那要安怎安怎，就是我先啦。恁拢责任拢送去我家来，不要紧。无嘛，确实是安尼嘛，敢毋是？咱是照国际法律去行的呢。咱的身份证，这个身份证是安怎呢？我头来迄个官司讲还袂完呢。地方法院来回12次，美国判决3项。国家高等法院的时阵，我甲上诉嘛，叫做上诉法院 （Appeal Court）。伫高等法院的时阵，美国国务院照常国家补一摆，伊讲哦，国家免诉啦，甲法官讲免诉啦，你莫甲告啊啦。美国法官高等法院国家回答：人是告你人权呐，你爱来啦，不得已，伊派哈佛的。一挂化学博士，含我对抗，来回10次，最后10次，伫美国，迄个华盛顿 D.C. 的高等法院开辩论庭，因为我坚持，你知影美国的司法是安怎呢？当事者会当讲话无？你拢看电视，拢看假的呢？你呐？你们有没有看过电影里面伫演迄个叫做美国人伫判官司有无？有看无？你无注意来，你的重点呢？当事者拢袂当讲话啦，啥物人讲话？律师啦，你无伫看呢吼？你拢看假，我无甲你骗。你甲即马无听我听啊，干物啊？后摆你若看到迄个美国的迄个法庭内底啊，你看伊当事者会当讲话无？美国的律师是安那遮贵？伊律师要替你讲话，一定要读足侪，伊才会当替你讲话嘛。所以美国的律师。诶，好赚就是好赚一只啦，一点钟有500块、600块美金呢，美金呢。所以咱个官司开迄个官司嘛，开60万的美金呢。当然，这60万拢是咱台侨、咱台湾人赞助的啦。迄当阵我公布律师的账号，叫大家人讲，
拜托拜托，大家若有钱回去，免免回给我，直接回给律师。咱是用安尼扣起来，1500安尼扣扣扣扣到60万呢。这是真正咱台湾人的功劳呢，不是干那我一人的功劳。我也要写，我也要看，但是我也无钱啊。所以地方法院、高等法院的时阵要辩论的时阵啊，我甲法官讲，我都无护照。笑噶，啊你不是会当申请啊？我都不是中华民国的人啊，所以我没有护照啊，所以我不倒去啊。啊，律师讲安尼，伊代替我，啊，刷入去咱台湾这边某一挂东西去高等法院辩论，迄辩论吼足精彩。迄辩论我有甲打伫台湾民政府的官网，迄个辩论真正是精彩到极点。迄辩论结束，我就讲啊，阮赢。辩护的时阵有一点，美国国务院一直甲法官讲，旧金山和平条约，阮已经有用台湾关系法，甲中美共同防御协定来甲取代啊。出辩论庭的时阵，法官问哈佛的迄个律师，甲问讲，你认为？旧金山和平条约已经没有效了吗？哈佛的迄个法学的迄个律师啊，听到安尼，全硬去。法官随甲讲：“我告诉你，用你不用回答，我来告诉你，旧金山和平条约仍然有效。原因就是，迄是国会通过，太不好。”等同宪法，旧金山和平条约内底讲啊足清楚的，第四条讲日本人民、日本的财产，拢爱听从美国军事政府的分配加处分。军事政府 USMG， 是不是 USMG？ 就是占领地的主管，就是叫做 USMG 啦，美国军事政府啦。所以有的人说，啊，就没看到美国军事政府啊，有啊，旧金山和平条第四条就写得很清楚的。23条，台湾是，美国是台湾这个土地主要占领全国。是不是叫主要占领全国？说较白的，就是他是征服者啦。因为战争法里面，没说战赢战输啦，他都给国家都有民主啦，征服者 conquer。第二条，日本政府放弃台湾的主权权利、主权权利哦，主权权利放弃，但是还有一个名叫做主权义务。日本并没放弃台湾主权哦，会记得哦。1963年，吉田茂伊去签迄、那个签迄个啊，做旧金山和平条约。1963年，伊签迄个，1963年伊出一本册。那个本册册名叫做《The War and Japan》，内底263页，内底讲啊正清楚的。我日本无放弃台湾主权，我敢那放弃主权权利，就是放弃管辖权而已。所以罗贝啊，杜勒斯在1951年9月5号要签旧金山和平条约的前三天，伊一篇足长的演讲内底，伊讲日本政府仍然保有琉球的残余主权，残余主权照道理来讲，战前话无这个，这句啊是头一次出现的。什么叫做残余主权？就是义务啦。刚才别说这间厝，这间厝是我的，但这间厝的税金不够重，我拿不起。我讲啊，算了算了，我不买，这间厝啊要卖也卖不出来，我这间厝我甲蛋掉，我怎样买起这间厝啊？啊！你啊，国税局要寄税金单，要寄给谁？是不是照常寄给我？对不对？我敢会当照相？迄就是义务啦。这是吼、哦、神圣不可放弃的义务啦。就是无论安怎，只要将这间厝我甲卖出去，安尼我会当卖管。但是我若无卖出去，这间厝的责任就是我的担啦。台湾的经营就是安尼。日本
日本政府虽然袂当管，但是伊也阁担台湾的责任啦。啊，这台湾的责任是啥？美日的安保条约。伊讲台湾海峡若有代志，就是日本有代志；日本若有代志，就是美国有代志。我甲你讲，整个国际局势写甲足清楚的，虽然复杂，但是非常清楚，拢袂假先的。所以过去68年来，一挂独派一干干嘛咧话讲台湾独立，台湾独立，你是免啊独立啦？你要为谁独立啦？独立就是讲哦，你要向人，你啊美国独立的时候向什么样宣誓独立？英国嘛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美国要宣誓独立的时候，因为美国是英国的殖民地嘛，啊，伊要伊甲英军打仗，伊要独立，伊甲啊英国宣布，我要独立。啊，你若台湾要独立，我请问你要向什么人宣布？对，你若爱向日本天皇宣布啦。但是，到现主席为止，台湾人敢认定讲是天皇的？遐推下面，因为台湾这个土地就是中华民国的嘛，所以你中华民国你甲抗议去甲示威，敢有效？无效呢。你要看人马英九偌巧，马英九老早就知影讲中华民国无台湾的主权，所以电视有一摆讲，讲一摆闹高你。伊讲哦，你们骂你们这些绿军骂我出卖台湾主权，我告诉你们，根本没有台湾主权。一句话啊，就退掉呀。为什么？伊足清楚的嘛。你要宣布独立，是要向上宣布，这嘛伊毋是中国的啊。这块土地不是中国的啊，这块土地也不是美国的啊，也不是中华民国的啊。你怎么样向谁宣布独立？你没有办法宣布独立啊。咱现在很主席不爱战争，不爱武力，最好的一个方法用笔，用法律，先告美国，然后美国说好，你敢告我判了。所以地方法院、高等法院，尤其是高等法院，伊本来是3点，伊即马换阁加2点、5点。第4点讲，伊承认承认，台湾这块土地要阁是美国军事政府占领中。第5点，要求美国的行政单位要主动协助这些原告。所以2010年的11月初六，咱台湾民政府伫美国的协助之下，成立内阁，甲成立参议院，为遮来。各位，上个重要，2007年的4月7日，美国的高等法院宣布这5点，刷入去。2009年的8月7日，爱会记哩。8月6号，美国的国务院向高等法院宣布，我美国国务院放弃本案的抗辩权，你听我，我不爱辩论啦，原告讲的拢对啦。落尾啊，上台伊放弃抗辩的时阵，我嘛惊一跳呢。我哎，啊你机关呢？啊你国务院唔是拢相拍个啊？要甲战到底啊？啊那歪战啊？啊歪战呢？伊个放弃抗辩权，我落尾法官迄个律师甲我讲。阿拉就你也不要看，放弃抗辩就是承认你原告讲的人拢总健康嘛。啊，你免欢迎一个哟、哦。啊，所以10月7日，美国的法院宣布 deny， 要求啊，这个 deny 啊，在台湾这推下面呢，讲 deny 就是驳回啦。人放弃抗辩权，伊呢给你驳回。敢若想迄个道理，你就知影讲不会驳回。迄顶那是啥意思？停止审判，等待再审。啊，要等啥？要等啥？就是等待咱遮个原告准备好啦。所以咱遮个讲4000名的高级班，41万的台湾政府的身份证，那这两个拢准备好。美国军事政府讲，我政权先给恁，安尼好冇？所以，咱即摆咧等呢，就等这啦。
咱为2011年1月14、15、16第一季的，到今日拢无休困，两礼拜一期，两礼拜一期，两礼拜一期。啊，若第二期刷迄礼拜，就是高级班，这是59期。你哪会记得？咱是59。咱这些人，我拢改一个叫做啥？革命先行者，不是叫做革命先烈。那革命先烈就翘起啊！我不要叫你翘起，你要叫革命先行者，先行的人才有两口汤捡来吃啦，敢不是？人讲早起的鸟儿有虫吃，对不对？啊，对啦，啊，当然是早起的鸟被虫吃了。啊，但是咱这无，咱真正是革命先行者，所以你来去受这个高、迄个初级班甲高级班的训练，就是为这啦。咱为着要知影台湾的地位，你我相信你若伫厝内底，你无来上课，你不要看报纸。谁讲你不要看报纸？可比讲，报纸以前甲你讲，台湾退出联合国，1972年，这句话对不对？对的举手，唔对的举手。啊，我是唔知影款。我请问，台湾当时加入联合国？我们从来没有加入联合国，怎么退出？就中华民国了啊！中华民国是蒋介石集团代表中华民国呢，所以咱从来没有加入联合国，免他退出。我阁问你嘞 ，WTO， 咱是用什么名去参加 WTO？ 世界贸易组织啦，用什么名？咱用独立关税领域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对不对啦？对，好。啊，独立关税领域是什么意思？捌来举手。我跟你讲，你免艰苦。你上过课，我知影。李登辉嘛唔知啥物意思。李登辉亲身问我：“林先生，啊，你研究这个，我跟你问，啊，啥物是独立关税领域？”我讲：“啊，你独立关税领域，你是派蔡英文去参加的啊？”啊！蔡英文，我有甲你讲吗？蔡英文伊讲，转来甲我讲，讲甲阿威伯讲，无啊，就美国叫阮讲用这个独立关税领域，啊，就要予咱控过啊。独立关税领域什么意思？我甲你讲，这是美西战争的时阵，美国人去占了着啊，美墨战争啦，美国甲墨西哥战争的时阵，美国的军队去占了着一个港口，墨西哥的港口。迄、那个港口呢，会生理人讲，哎嗨啦，啊你美国占领，啊我这样税金是要交予啥物人？要交予墨西哥，还是要交予占领军？伊唔知啊，所以伊甲告，啊最高法院判决，讲去用占领地区的人叫做关税领域，啊关税领域啥物叫独立关税领域？因为台湾甲澎湖是日本帝国的分离关税领域。金门跟马祖是中华民国的独立关税领域，所以这四个岛合合的，安尼叫做独立关税领域，是安尼来的呢。所以刚刚看到这个关税领域，你就爱怎样讲？台湾这个台湾澎湖今天还是被占领的地区啊！你看嘛，咱台湾人话这古拢也阁搞不清楚了，我今晚给你说明，你就听有啊了。啊，所以。足侪政治人物，伊敢知影？恁等于有机会，不管你拄着国民党、民进党，拢敢问，什么叫独立关税领域？若讲会出，我随答你。除了伊来上过课，啊，搁问你一个趣味的代志，好不好？日本天皇的国籍是啥物？日本天皇的国籍是日本的亚洲。日本天皇的国籍，日本的亚洲，他一个尔，两个、三个，安尼尔。好，日本天皇国籍是美国的，请你举手。一个，啊，日本天皇是台湾的，请你举手。拢无，啊，你无举手有啥意思？啊，你摇嘛，你摇嘛，好，你摇一个嘛，敢袂使吗？我跟你讲，日本天皇无国籍，甲咱同款。啥日本天皇无国籍？这个无国籍，
在法律上的意义是什么？就是说日本天皇不用效忠任何人、任何国家。天皇上大啊，那就效忠什么人？所以日本天皇没有国籍。日本天皇他的儿子还是女儿是嫁娶了后才有那个国籍的。那不然，在天皇的这个制度啊，这个天皇不是天顶的人呢。所以我这样讲，你跟日本人吃豆腐呢？日本人现在我们最近就是日本人来，对不对？我都跟他吃豆腐，我说，你如果看到我台湾人，要跟拜日本天皇一样的尊敬才对呢。你想到说，我说你不知道吗？日本天皇跟我们同国的呢，有感觉的，是怎感觉？因为美国破坏说台湾人没国籍啊，日本天皇没国籍啊，他吃豆腐啦。你今天有这个功夫，等下跟人吃豆腐呢？你不知道理由呢？日本天皇他不用效忠任何人，所以他没有国籍。就有趣味吧。所以国际法，他国际法也很趣味呢。读国际法，你会得到很多不一样的尝试。所以过来讲，当来《旧金山和平条约》是1951年9月7日签，迄当中51个国家签了，但是生效是伫1952年的4月28日，剩48个国家，有3个国家无签了。讲到迄个时阵啊，有一个远东军事法庭，有无？远东军事法庭啊，咱台湾人马上判死刑的呢，甲级战犯呢，百几个人呢。所以有的人讲啊，台湾人有没有参战？当然有参战啊！我跟你讲，台湾人不是中国人，我跟你讲一个上界明显的证据，你听。今日日本靖国神社，咱台湾人的英灵。在日本的靖国神社有几位？39,100名。相反的，中华民国的忠烈祠，忠烈祠您知道吗？就是替中华民国四个人啦，建四个人啦，内底有台湾人几个？无100个。1949年的时阵，蒋介石撤退，唔是撤退啦，逃难来台湾的时阵。把我们台湾人调两个师，扣两个志愿军，台湾人的志愿军去中国跟共产党作战，那都死了了。那人死了，中华民国敢有把他放在忠烈祠？忠烈祠是你放国家替国家死的人，靖国神社嘛是同款，替国家死的人，替日本天皇死的人放在忠烈，那个靖国神社。刚才看内底有39,100名诶，台湾人，你就知咱台湾人啥物人？日本人。忠烈祠内底100个台湾人都无，包括上届今年你看会到诶，空军有两个赛飞机去弄着山诶，伫迄个花莲弄着有无？因个家属甲讲，这两个人是毋是爱甲囥喺忠烈祠？中华民国 no， 迄是军人诶。台湾人死，伊不爱甲放忠烈祠呢，因为台湾人不是伊中国人嘛。从开始1945年到今日为止，中国人无将台湾人当作战线国，将台湾人当作甲因种咱是战败的国家呢。位头甲你落嚟到今日，家己唔知影呢，家己出卖你家己，无怪。有一个叫奥多新贝、后藤新平，第三任的行政长官啦，20岁，东京帝大毕业以后就来台湾了。经过7-8年以后，日本天皇甲召见，伊讲啊，用迄个天皇甲问讲，台湾人好不好管？哦，好管得要命。想台湾人好管得要命。台湾人只有三件事情做到就可以了：爱钱、惊死、爱做官。伊爱钱，给你钱；，甲你小恐吓嘞，惊死嘛。但是这三件，我甲日本人讲，
你日本人嘛是爱钱爱惊死爱做官，那跟我台湾无啥物共款。在台湾人吼，即款的表现啊特别强烈。台湾要去点二二八啦，二二八加迄个白色恐怖啊，实在是台湾人世界会惊死。所有受过我甲看下资料吼，受过高等教育的台湾人啊，二二二八差不多牺牲了。不管有理由无理由，伊都要甲你裁掉就对啊啦！你头脑遮好，就甲你裁掉。所以我相信，我若伫迄个时阵啊，我绝对有通死啊啦，无通留啦。白色恐怖，什么叫白色恐怖？普通时，我讲伊是飞碟，伊都爱掠死啊呢，免证据呢。啊，即摆互掠去，就较行啊。啊行，伊绝对挡袂掉嘛。甲拍甲密密麻麻，伊袂承认吗？绝对承认讲伊是飞碟嘛，敢毋是安尼？有个人哈，承认，啊，若承认十二档、十五档，啊，若态度较恶劣，枪毙。这是咱台湾的遭遇啊！中国人伫1949年12月初3逃难来台湾，因叫做农民。伊甲你讲，因保卫台湾，请问？伊什么时阵保卫过台湾呐、啊？你知影，因中国人来台湾的时阵，是坐什么军舰来？是美国的军舰，美国个载来呢？因在个基隆港、高雄港看到迄个码头的日本兵啊，日本兵啊，穿啊作战的呢？啥日本兵啊，穿啊作战的，徛个直直的，迄什么日本兵？迄是关东军最后的时阵，为着要甲美国决战，派两师。诶，关东军为东北甲调来台湾，两处是精锐部队呢。精锐部队来的时阵，所以遐中国兵啊，伫码头看到因啊，徛甲直直的惊，敢看到日本人先走啊，伊歪落来呢。是美国人伫后壁用脚掌甲踢一下才落来呢。啊，因落来穿的衫是破破散，遐相片拢有啦，你有看无？啊，即种的共产党修剪呢。啊，咱有够衰呢！咱竟然因为着讲要做建兴国，去给摸大腿啊！啊，摸大腿，伊若真正好好对你嘛还好，对不对？无呢，日本拢是咱台湾人哦。你会记哩？去年的祖妈咪就是日本的海啸，你会记无？三一的海啸会记哩无？你有看到日本人足水鼓鼓的有啊？一大堆日本人去 7-11 买物件，排队，几个入去出来，甚至有人为着排队枵死的嘛有呢。全世界报纸拢啊学咯，日本人真正是守规矩、守秩序的一个民族。你拢袂记哩？台湾人伫1945年8月15日日本投降以后，日本天皇投降以后，甲这个九月。60几天的时间，台湾人无警察、无军队，台湾人犯罪率零。迄是咱台湾人本质足好诶，无人犯罪诶。伫迄个时阵啊，我相信你的年龄若较大，你拢知影这代志啊。是啦，我知影你知啦。哦，你知吼？我要讲拢有毋对无？对，是啊。我知86岁啊，身体真好啦。我讲的拢是事实啊。台湾人的气质、本质这么好，这是自从中国人入来以后啊，害啦！你看即摆社会欺骗啦、碰风啦、诈欺啦一堆啦，咱明明台湾民政府无共无款，讲甲咱讲咱是诈骗集团。各位，你来做公道的，台湾民政府给你募款无？较大声啦，有啊无？无会举手？咱真正无募款啊！你若有给你募款，你举手。募款一元，我评你1亿，你无机会得到啦。咱无募款呢，
咱是真真正正为着台湾这个土地伫打拼呢。所以啊，我甲各位讲，咱伫这个所在，咱唯一的收入是啥物物件？嘛无算收入啦。咱唯一的收入，就是希望讲恁去买《新台湾论》啦，《新台湾论》。因为你只听两节课、三节课，你就讲你捌台湾的地位，无可能。我甲你讲，《新台湾论》无关安怎，你一定爱买回去。你来受训，你拢用对折来买。《新台湾论》内底所讲的，你伫外口拄到的问题，内底拢有答案。你若无买回去看，上无你买买回去，互你的囡、互囡仔看，你的囡仔。因为受到国民党的教育，你也许到今天他不一定会了解《新台湾论》，可以替他解答。当然了哈，后日的早时哈，后天的早上，受训的第三天啊，叫美国的指示，美国政府的指示，我每一个人拢爱送恁一面美国的国旗。你也看哈，苏贞昌、蔡英文去美国的时阵，美国拢送伊。一面美国国旗，你会看，你有看到无？同款，美国嘛是甲咱规定，第三天免费送给各位一面大的美国国旗，但是有一个要求，袂当用德国，因为讲恁台湾人最爱用德国的，因为台湾人有一句话，德国到菜刀，伊讲你菜刀甲我美国国旗放倒去，袂使哩，一定爱用旗杆。所以除了美国国旗以外，我是希望讲，恁话会当两支，一支是民政府，民政府就是上这个也做恁的正边这支啦，这个民政府的旗啊，我希望你有这支，同时嘛希望讲你有这支 USME 美国的军事政府这支，来哦，完工的时阵，明年上班到后年，美国军事政府会几百。几百又给他答应，他们一定会挂迄支旗啊！所以这两支旗啊，当然这两支旗我无多送你，你来家己买。一支250，两支500。阿妈希望讲，你会当买旗杆，这个旗杆你外口买无的，就是迄老鹰。迄老鹰是为罗马时代传来，即马美国的内政部。你外口伫行的时阵，伫示威，唔是说伫游行的时阵，一定这个老鹰做头。咱有真侪朋友，老鹰买回去，伊甲讲伊顾甲真好。伊讲迄个受训吼，买回去迄天伊就甲挂起来。啊，隔天刚伊敲电话话，秘书长，老鹰丢掉了。伊讲我老鹰飞掉了啦。伊讲奇怪呢，我昨暗哦，困到一半，佫起来佮看嘞，还佫伫咧呢。啊，透早起来讲无去，因为吼。足侪人只介意这个老鹰啦，所以你若要挂老鹰吼，上好是恁厝内挂喺互人挽袂、迄个绑袂着的所在啦，安尼好冇？你免怕拍破，迄个开钱哦。另外呢，咱直接受训啊，咱设备也甲各位讲吼，你若全部带伫后边吼，迄个浴室有13间浴室拢会当用，迄个全部迄后边吼。后壁呢，迄个也做便所哈，迄个大号有七个房间，小号有5个，安尼应该有够用啦。这个也做迄烧水拢随时拢有哈。查某的是伫即栋恁的房间内底拢有迄个浴室，万一若无家属哦，恁会当讲哈。咱的一寡做服务人员拢伫一楼诶办公室遐哦，恁家己讲。有啥物代志呢？恁伫即个所在，当然啦吼，我唔敢讲伫只吼有迄个五星级的设备啦，无啦，吼。但是呢，即个所在农场的主人已经尽心尽力，尽量呢要互各位吼带一个较舒适的，吼尽量嘛要希望会当满足各位，所以呢，希望各位呢伫即个三工内底，伫即个所在很愉快，嘛最近嘛接受大家人意见，伫咱的交易厅吼有冷饮。咱的冷饮啊，咖啡爱落钱30块，冷饮吼嘛是30块，但是呢，家己坑啦，自己放，不找零啊，所以呢，要落50块是你的代志啊。
啊，三十块六的，你能拍开有六种的饮料，拢记在你看要对一种。当然有的饮料吼，那安尼照安尼算三十块，有比外口较贵一块两块啦。但是为着不爱走啦，哈、哦，唔是你该占便宜啦，但是先给你声明嘛，安尼好唔好？来，啊，今日课吼，我要上到这个所在，多谢各位，谢谢。老卡，老卡哈，有点心哈、哦，谢谢各位，谢谢。请起立。